求你们放开我！像学他一样，是不是？跑啊！跑！不跑了！闭嘴！电话哥。行啊，学会了报警。把他们带走！怎么样，放得痛不痛？哎，老何，你们呢？好吗？没事吧？好。哎，八洞洞1、8洞洞2，我们已经到了红柳村，准备派直升机派送。特战队员对村子周边1公里范围内进行了清理，没有发现可疑人员。据村民反映，暴恐分子从西北方向上阳小道撤离。报告完毕。拐洞1，191侦查编队报告。现在已经飞熊国无人区展开侦查。什么？飞熊国无人区，拐洞1明白。找死！看来我们被盯上了，我们的目标太大。
在黑熊沟无人区西部山崖上发现一支队伍，我们正在降低高度接近目标。肯定是他们。196，外电员收到，注意监视，我编队马上赶到。1911，明白。各小组注意，做好战斗准备。还有谁走不动的？走！快上！飞马队到，带第二队从右侧包抄。明白。响尾蛇到，带第三队从左侧包抄。明白。第一队跟着我出发。看见了。爆火分子肯定是往这个方向去了。营长，我这里发现一爆火分子丢弃的弹夹，他们应该是往沟里去了。明白。小心！
医疗队，调动药两地区有民重伤员去苏联营救，苏联营救！你在这儿照顾好他，其他人跟我来。 老乡，报告，这里是飞毛腿，发现一名伤员，请马上派人救援。老乡，你们还有几个人在他们手里啊？几个？德川报，这里是飞毛腿，暴恐分子手里面还有4名人质。收到。 拐动药，我是钻山豹。暴恐分子手里还有4名人质。明白。地面和空中扩大搜索范围。收到。所有人注意，继续前进，扩大搜索范围。明白。你们2个留下等待救援。是。其他人跟我走。 管动幺，黑熊沟底河川一侧发现一处食物和石墙。有没有人员活动？没有发现人员活动。再复查一遍，打开热成像雷达，仔细搜索。明白。 看好了啊！大先生，好。望远镜。报告，这里是飞毛腿，已经发现暴恐分子，7人在屋外，1人在屋内看押人质。over。明白。拐动药，拐动药。这样，我先返回空中指挥部，升空指挥。 飞毛腿，条尾蛇，你们带着你们的人在外围继续行进，有什么情况马上向我汇报。明白。喂，长老，我是老老，我们被解放军给盯上了。 还死了好多兄弟！什么？让我们等到晚上？喂喂！1号位检测完毕，收到。2号位准备完毕。怎么样？目标是锁定。电台。
报告，这里是飞毛腿，激光已锁定目标。拐动腰，一定要确保村民安全，不能强攻。拐动腰明白。导员，一定要确保村民安全，不能强攻，知道怎么办吧？拐动腰，攻击计划如下：第一步，狙击手先设法干掉屋内的暴恐分子；第二步，邵伟华分队用激光照射屋外矮墙处的目标；第三步，实时从远距离发起攻击；第四步，邵伟华用炮阵弹和烟雾弹掩护，发起最后的冲击。马上行动。明白。时机成熟就分享。收到，收到。各机组自选目标，一个不留。把手背过来，走。漂亮，哎，哎，好。对，上。把我举起来，带走。去，走。报告营长，给我一个。你就是那个姥姥。对。带走。报告指挥部，报告指挥部，我是钻山豹，任务已完成，人质已救出，准备返回。成功了！成功了！祝贺你！太好了！成功了！成功了！工人们，我们返航！
旅机步营正在进行战术进攻训练，请指示山豹旅机步营营长狄龙。请继续。是。李营长，如果现在就把你的部队拉上去进行一场实战演习的话，你有赢的把握吗？没有。为什么？战术进攻训练不到1个月，步坦协同不行。回到你的岗位上去吧。是。如果今天战争爆发，这仗谁来打？谁能上？随着军改不断深入，作为加快中国陆军现代化改革的重要举措，新型陆军训练改革的大胆探索，人民解放军第1战区陆军组建了一支全新的部队——专业化蓝军旅。战区陆军参谋长沈军为这支部队取名叫山豹旅，并准备作为这支部队的番号上报中央军委。但究竟专业化蓝军这条路能走多远，沈军心里也没底。童飞愿意留下来吗？他还是想回学院，他觉得搞课题带研究生比带兵强。我是问你有没有办法把他人给我留住？借他的时候我是打了借条的，关键的时候还得靠首长你。那国关的院长不是你的老朋友吗？光靠上面施压有什么用？哦，对了，他到底有什么顾虑啊？他说西方国家的军队里边编制没有政委这个职位，最多叫个随军牧师，当牧师他可不干。这叫什么话？他是山豹旅的党委书记、政治委员，地位毋庸置疑。但是专业化蓝军不是外军，是人民解放军的一部分，在你们内部暂时叫牧师、教授，我看也都行。一个职务2块牌子有什么不行的？但是作为人民解放军的第1支加强敌部队，究竟应该是个什么样子，我们也只能摸着石头过河。你们的这支蓝军部队，不要着眼于形似，更重要的是神似，在知敌、向敌、超敌、胜敌上要下大功夫，争取在最短的时间内打造出一支具有强大合成作战能力的磨刀石部队来。明白。不过什么？他要走还有另外一个原因。你说有什么问题？看看我能帮他解决的。他想生2胎。好。首长好。啊。辛苦啊。首长好。你好。首长好。嗯。首长好。首长好。啊。首长好。佟政委，你身上的担子不轻啊，任重道远。谢谢首长，但是你的情况我已经听说了。哎，首长，咱们上车吧。啊。唐旅长、佟政委，我既然来了，就提前给你们吹吹风。你们山豹旅开张的第1仗，就是和V集团军的808旅打对抗。啊？跟808旅打？808旅可是有名的华北虎啊，这是王牌旅啊。参谋长，这是真的吗？军中无戏言，我给你们3天准备时间。3天时间？对，战区陆军决战2017士兵对抗演习，第1阶段就由你们旅守备狼山基地第535防线，红军为陆军第808旅。3天之后发起进攻，守住535防线算你们胜利，失守算红军胜利。首长，你给交个底，这一仗我们怎么打？我还没底呢，放你们山豹旅出山，是战区陆军邢司令员和冯政委的意思。这个才3天的时间，敌人要打你，还给你留出准备时间吗？韩鹏，你给我记住了，蓝军出击不在输赢，在于行动，保证完成任务。怪不得山豹旅的主官们听说第1仗就跟808旅打对抗，都发怵。在第1战区陆军乃至全陆军部队中，提到第808旅，无人不晓。这支部队有着太多的辉煌和骄傲。它诞生于红军时期，参加过25000里长征、抗日战争、解放战争、抗美援朝战争。新中国成立后，屡次重大任务都少不了808旅的身影，多次参加国庆阅兵。王可征当旅长5年来，带领808旅所参加过6次重大演习，拿到6个全胜。
现在让山豹旅一群无名小辈跟808旅打对抗，实在有点勉为其难了。组建才半年，基本上是清一色的学生兵，但据说武器是最先进的，进口的，有的还没拆封呢。光有好装备不行，人的因素才是第一位的。那个旅长的情况有最新资料吗？充分专业。听说入伍后经过多所军事院校进修，是战术学博士。博士。哎，政委，坐我车，一会儿咱俩很多情况再碰一下。好。你们在后面跟着旅长的车。是。现在一上来就让咱们跟一支从来没听说过、组建才半年的什么山豹旅打对抗，从资历、实力到经验，哪方面都不对称啊！这不就跟俩人下象棋一样，你一上来让我一车两炮，明摆着看不起人嘛！你说的也是啊，我当然更喜欢棋逢对手，将遇良才了。是啊，再说这韩鹏，他算哪一路的？军科院一研究员，还是个文科出身。哎呀，良才，除非他是怪才。要我说呀，这决战2017演习的决策就有点二。哎，说什么呢？哎，咱哪儿说哪儿了啊？这前面要进入高速公路了，还是你打前我垫后，压着速度。好，傍晚前到狼山没问题。前面靠边停车。这。其实，沈军根本没指望山豹旅在与808旅对抗中占到什么便宜。他心里很清楚，现在让山豹旅出山，充其量就是去当一回陪练，通过一场演习来验证专业化蓝军在训练实践中的真实效果，从中发现组建过程中存在的问题。同时，他也想通过这场实兵对抗，领略一下那支闻名遐迩的陆军劲旅，第808旅的战斗风貌。毕竟那是他出任第1战区陆军参谋长以来唯一没有视察过的旅级作战部队。长官，旅长，你过来看。王可生现在在什么位置啊？应该在车队的最前方的位置，时速在80公里左右。预计下午5时，先头部队和前线指挥部可到达狼山，7时左右可完成集结。配属808旅的部队在什么位置？战区陆军工兵团1个营已先期到达狼山，正在3洞3高地开辟炮阵地。淮北集团军直属远程火箭炮团的1个营，也已经从8号营院出发，预计傍晚前抵达狼山基地。无人机派出去了吗？已经出发半个小时了，估计现在已经飞临红天湖大桥枢纽上方。打开看看。是。这就是基地15高速公路，这是808旅主力向狼山机动最便捷的路线。降低高度，逆行迎上去。是。小鹰雷达已发现目标，距离20公里。
如果要设伏，我认为最佳的伏击点应该在前方70公里处的淮阳河大桥上。此桥呢，全长1206米，桥中心桥面离水面有50米。待808旅车队离桥头还有5公里时，我武装直升机事先从河面两端、大桥两侧飞进大桥，悬停于桥面以下、水面以上。等车队上桥行至桥中心时，另一架武装直升机呢，可突然出现在桥头上方，攻击先头部队。此时，他的车队肯定会停车迎战。我埋伏在大桥两侧的武装直升机，可从桥面两侧对王可征的坐骑发起攻击。我觉得这个计划倒是挺完美的，但是你们想过没有啊？就算咱把王可征给袭击了，王可征不在了，他们的旅里边还有政委，政委仍然可以代替旅长继续指挥战斗。那个时候，咱们所有的一切全都暴露了，那他们旅配属的直升机群以及导弹防空部队也会盯上我们，我们将无法阻止他们的前进。你的意思是改变方案？对啊，刚才无人机拍摄到的画面已经显示了，它整个行军过程当中都处在1级战备状态。目前还不知道808旅政委何亚洲的位置。我们如果能够同时打掉他的军政主官，是最理想的。小英有什么发现吗？小英已飞临车队尾部，发现多辆小型汽车和救护车。他的弹药和油料车呢？目前还未发现弹药车和燃料补给车。是不可能啊！这么大的动作，这么远程的机动，怎么可能不带油料呢？据我们收集到808旅5次演习的资料发现，王可征每次演习十分注意节省弹药，这和他本人的家教有关。他的父亲是位老新四军，无论是吃穿用上都要求他节省，说每一发子弹都是人民群众的血汗。因此，他参加演习，先头部队带满弹药和油料，而后续部队只带1/3。如果3天之内拿不下目标，他才另外输送弹药和油料进行补给。看来是一个很会过日子的旅长。不过他这次把所有装备都拉出来了，不带足补给燃料和弹药怎么攻不打？也许王旅长认为拿下535防线是小菜一碟呢。我明白了，808旅的工兵营已经在构筑炮阵地了，那么他的远程火箭炮营肯定会提前到达3洞3高地。也就是说，等他的指挥所一到达狼山基地，就可能发起炮火准备。不知道你们注意到没有，他的装步营排在车队的最前部，等炮火准备一完成，他的装步营就可向我535防线发起攻击。他是想速战速决呀！你们分析的对啊，如果让他的计划得逞，咱们的535防线根本就顶不住808旅的进攻。情报中心报告，808旅所有参战人员和车辆装备已经离开了营区，队尾上了高速公路。王可征在什么位置？王可征已随先头部队离开了运河大桥，离他的老窝有多远？约260公里。哎，咱们可以去王旅长的旅部去看看。啊，旅长，你是想端808旅旅部打他的后方？现代战场哪有什么前方后方一说啊？既然我们的实力不对称，咱们呢就打一场不对称的战役，通知各大队各营放弃陆路截杀计划，改变航向，直飞808旅旅部。无人机怎么了？小应该是被红军防空雷达发现了，马上摆脱。不行了，红军同志采用强电磁干扰，指令传递通道被屏蔽了。这下坏了。什么事？报告旅长，有一可疑飞行物被我雷达发现，现已将目标锁定。我们分析，很有可能是蓝军伪装成飞鸟状的无人侦察机。把它给我打下来。是。摆脱失败，小鹰已被红军雷达锁定，马上引爆。是。
指令信号一直被屏蔽，操控失败。算了，舍不着孩子套不着狼，就当是送给红军的一个见面礼吧。看来这个王旅长下手蛮狠的。哼，确实是一只猛虎啊！如果咱们呀跟他们正面交锋的话，他会把咱们的骨头都嚼碎的。是啊，不过模拟外军，我们不一定要模拟实力最强大的外军。现代战争的战法多种多样，我们可以汲取小国弱势军队在对付强敌的时候他们的战术和战法，拿过来对付808旅。你是说非对称式的灵活机动？对，避实就虚嘛。我同意你的思路。我们山豹旅确实很年轻，可以说是乳臭未干。首长让我们蓝军出击，要的不仅是胜利，而是警钟长鸣，不是要我们去拼实力，而是要把我们放在实战的环境中去锤炼，成为一块最好的磨刀石。报告旅长，蓝军鹰式无人机被我击落，发现高空照相机1台，雷达继续警戒。是。政委啊，防空营的战况你都知道了吧？我都知道了。看来蓝军一直在跟踪我们啊。哈哈，让他们跟着吧。等到了狼山基地，他们就知道我808旅的厉害了。旅长，监听电台显示，30秒钟之前，王可争与808旅政委有过一次通话，通话频段已经锁定。跟踪这个频段，记录下他们每一次通话。是。旅长，您看，就这几个屁孩子还跟我玩跟踪游戏，真是不知天高地厚啊！旅长，蓝军很可能将侦察情报实时传回本部了。他们能侦察到我们什么情况？我们的行军路线是公开的，要交手，到狼山基地过招吧。半路上弄只菜鸟飞来飞去，管屁用！还不如我放只风筝好看呢。哼，就这种交通小技，也敢号称专业化蓝军？我告诉你，这都是我们808旅3年前玩剩下的玩意。我给你拿，走。下次再看到这种菜鸟，直接打下来，不用请示。是。无人机侦察报告：808旅周边没有任何设防。通知各分队，10分钟之后发起进攻。是。旅长，我们已经行车4个小时了，是否可以让部队停下来休整20分钟？好的，各部就近选择服务区停靠。喂，侦察报。你们是哪个单位的？对不起了，我们是蓝军山豹旅。你们已经被俘了。不可能，山豹旅现在正在狼山基地呢，怎么可能在这儿？看见没有，豹子头，这是战区陆军蓝军旅的标志。哎，你们不能胡来呀！
报告长官，808守备人员已经全部被我控制，弹药库和油料库已被我封锁。经初步侦查，火车专运线上停着12车皮经过伪装的弹药和油料，把他们的弹药库和油料库全炸了。报告演习指挥部，蓝军已经占领红军808旅部，战况随后上报。是。你们算什么蓝军？简直就是胡闹，是恐怖分子！我有权向吕首长报告，向战区陆军首长报告。你说我们是恐怖分子？谢谢夸奖啊！你们这根本就不是演习。我们怎么不是演习啊？演习规则当中根本就没有这一项，你们违反了演习规则和演习纪律。金参谋，你别犯糊涂了。两军对抗哪有什么规矩可言？我看你是和平安定的日子过久了，战争都是电影画面了，对吧？如果我们今天是恐怖组织，今天这里就会血流成河。不过，向你们吕首长报告后院起火的事儿，还是很有必要的。行了，不跟他啰嗦了，咱们去拜会一下王旅长。走吧。哎呀，这王旅长的办公室不错呀，啊，视野开阔。哎，对了，你不是要向你们旅长汇报情况吗？现在可以汇报了。请你马上给我接1号首长，我是金参谋，我有紧急情况要向首长汇报。喂，旅长，我是小金啊，金参谋。咱们旅部，咱们旅部，还是我来汇报吧。王旅长，你好啊。你是哪位？我是韩鹏啊。哪个韩鹏啊？王旅长，你刚把我的无人机打下来，就把我给忘了。你是山豹旅的韩鹏？没错，我就是你今天的对手，蓝军山豹旅旅长韩鹏。王旅长，你是一路辛苦啊，我特地赶到你的办公室向你做个汇报。可惜呀，你已经上路多时，我们失之交臂，万分遗憾，错过了与你当面交流的机会。什么？你说你在我办公室？这是什么情况？刚刚那是什么声音啊 ？OK，Sir，808旅的油料库和弹药库已被我工兵完全炸毁，油料补给专列和专运线路也被我完全切断。什么？你们把弹药库和油料库给炸了？你们简直是太无法无天了！这怎么可能？跟政委连接上。韩鹏，你不在狼山基地待着，你跑到我办公室干什么？王旅长，请允许我向你做一个简短的汇报。今天上午10点30分，我率山豹旅直升机作战群特战大队攻占了你808旅部，俘获你部留守人员30名。随后，我工兵分队炸毁了你油料库、弹药库各一座，还有你装满燃料和补给专列的专运线也被我们完全切断。韩鹏，谁给你的权利？演习对抗的战场在狼山基地，不在我旅部。你这是违规违纪，是无组织无纪律，而且还不讲规矩是吧？我命令你马上滚出我的办公室！快，追上前面旅长的车。是。王旅长，你先不要生气。按照战区陆军下达的演习预案，你率兵攻打我狼山535防线，这是一点错都没有的。但是现实情况变了，我们呢不想待在535高地上，等着你的远程火箭炮的炮弹把我们炸得粉身碎骨。你是干什么的？你到底想干什么？王旅长，我们是蓝军，你说我们想干什么呢？你少废话！
老子也当过蓝军，老子扮演蓝军的时候，你还穿开裆裤呢。哎，王旅长，这一点你说的还真没错。我们旅啊，很多官兵都是80后、90后，甚至00后，这个年龄跟你儿子岁数差不多吧？但是今天的蓝军跟以往大不一样，我们是外敌，是外国的侵略者，再不像以往那样是个束手就擒的摆设了。于是战场形势就发生了变化，你可以大摇大摆地去狼山基地攻打我的535防线，我呢可以趁虚而入端你的后院。谢谢你，后边一点设防都没有啊！你那几个哨兵弹夹都是空的，可以让我兵不血刃，就大摇大摆地坐在了你旅长的宝座上。王旅长，你从来都没这么玩过吧？无聊，无耻！哎呀，既然话不投机，那咱们就不聊了，好吧？我让你的下属继续跟你说。喂，旅长，山豹旅的韩旅长真的就坐在您的办公室里？靠边听着，这。挂了。你们这王旅长脾气够大的呀，平常他不这样吧 Sir, we have been monitoring the communication between Wang Kezhen and He Yazhou. According to Solid Scouting, the commissar of Brigade 808, He Yazhou, is going to meet Wang Kezhen. This is our great opportunity. Only when they are meeting, we have to chance to kill the two military chiefs. 哎，你们叽里呱啦的说什么呢？我们在说最简单的国际通用语英语，这你都听不懂啊？简单的英文单词和技术用语我听得懂啊。刚才我听你们说什么斩首啊什么的，可是你们为什么非得说英语，不说中国话呢？金参谋啊，我们是外军侵略者，搞了半天你们在跟谁打仗都没弄清楚。你说你们能不吃败仗吗？可咱们这是演习啊，怎么还可以这样呢？这样下去啊，等你脑袋搬家了，你都想不到。哎，这王旅长的手机号拿到了吗？搞到了，他刚配发了一部郡王5G 手机，我们进入数字网络，发现他的手机开通着，信号显示他目前还在洪泽湖境内。好，哎，小金同志，借你手机用用。把手机拿来。哎，给我拍张照片。Yes, sir. OK. 怎么样？够酷吗？霸气。来 ，1, 2, cheese. OK. 哎，等等，再来一张。来。OK。建国啊，一起一起。哎呦，我也拍啊！嘿，好好好好。哎呀，好。Cheese。OK。行，把这3张照片赶紧给王旅长发过去，再附上2句问候语。王旅长，你808旅部已经落入我蓝军之手，请你尽快的考虑投降或者认输，否则下场会十分尴尬。山豹旅旅长韩鹏。
旅长，这荒唐至极，不可理喻。老王，你冷静点，别怪我，当初要是把警卫营留下来就好了。现在不是怪谁不怪谁的时候，咱俩谁都买不着后悔药。你上来也好，商量一下这件事情怎么处置。我刚才在车上考虑了，现在赶回去把韩鹏他们围歼，把吕布控制权夺回来，显然是来不及了。只有向演习指挥部报告，让他们下令，让韩鹏他们撤出我吕布，蓝军应该按照违规违纪受到处罚，让他们回到535防线，演习重新开始。就这么办。杜参谋，走，给我接通演习指挥部，我要跟总指挥通话。是。师长，你的手机有信息？我看，没几个人知道我的电话号码，能有啥信息？这么决定。怎么了？哎呀，这是韩鹏发来的，简直是狂妄之极，不仅添乱，还添堵。你的这部手机是在演习前刚刚配发的，号码连我都不知道，他们怎么会知道？要不说见鬼了呢？杜参谋，哦，演习指挥部电话接通了没有？通了，不过是导演部打来的，要您接电话。我是808旅王可征。王旅长，演习指挥部让我正式通知你，经过演习指挥部裁定，红军旅部机关已被蓝军攻占，弹药油料补给系统瘫痪，后勤运输线已完全被蓝军切断，红军已丧失持续作战能力，判定红军失败。陆军第808旅及配属红军方面的战区陆军工兵一营、火箭炮第10营、陆航15大队等单位，接到通知，即刻退出决战2017演习，原地待命。什么？退出演习？你没搞错吧？是蓝军违规，他们跑到场外胡闹。你这个裁决是错误的，我不能接受，我绝不接受。王旅长，这是决战2017演习指挥部经过认真研究后做出的裁决，并已上报战区陆军参谋部，请遵照执行。这个裁决就像晴天霹雳，瞬间已把808旅的2位主官打懵。失败来得如此之快，如同一场噩梦。王可征、何亚洲根本无法接受，甚至无法忍受。旅长，你是怎么想的？这个裁决完全是错误的。真没想到啊，胜利来得这么突然，跟做梦似的。我跟你说啊，出奇才能制胜。没错，没错。旅长，你想什么呢？接通佟政委。是。政委，你的电话。喂，旅长，你们辛苦了。我的教授，你现在知道结果了吧？什么结果？演习指挥部已经通知我们了，决战2017演习，咱们蓝军大获全胜啊！就这事儿啊，我知道了，我在忙，等你回来再说吧。哎，我现在可不忙啊，你现在就说。我都说了，我忙。不是演习已经结束了，你忙什么呢？整修加固工事，准备战斗啊！什么？修建工事？不是，政委什么意思啊？只是说回去再说，他们还在修筑工事呢。难道说演习还没结束吗？政委的感觉是对的，不能说红军的失败就是我们的胜利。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咱们是没有胜利可言的。
如果说这也叫胜利的话，那组建咱们这支专业化的蓝军，就没有任何实际意义了。报告，卫星侦察显示，红军行进路线并没有任何改变，依然在向狼山方向开进。老何，你率领部队继续前进，通知袁火营，按原计划进入阵地。我马上到战区陆军参谋部，我要直接找首长，让首长给咱评评这个理。我808旅不能吃这个哑巴亏。我就不信了，首长那儿没个说法。对，咱们就是输也输个明明白白的，就这么回去了，怎么跟部队交代？这兵以后还怎么带？训练怎么搞？要不我去战区陆军找首长，你带部队。不，还是我去为好。首长知道我的脾气，就算我收过了头，他也会给我留面子。军改前，哪位军区首长到咱东南战区任职，不到我808旅走走看看？算起来，咱808旅给战区陆军争的荣誉还少吗？老何呀，这一仗对我们非常重要，咱输不起啊！808旅的老前辈们都看着咱们。你到了狼山基地，一切按既定战区展开，等我消息。好，你放心吧。还有，我已经向火炮10营下达攻击命令，10分钟以后向山豹旅535防线阵地实施炮火覆盖，摧毁他的所有防御工事。什么？对535防线实施炮火打击？对，我不甘心就这么败下阵来。可是我们已经被裁定退出演习了，不听的。再说我们的机械化步兵还在路上，就算是摧毁了山豹旅的前沿工事，我们目前也无法组织兵力再攻占535防线。只要10营的炮火把535高地给我轰平了，我谅他山豹旅3天3夜也修不起来。只要我先头部队一进入狼山基地，直接向535防线全力发起攻击，攻占535前沿阵地，还不是如履平地啊？这能行吗？怎么不行？他韩鹏都敢偷袭我旅部，我凭什么不能向535防线发起进攻啊？政委，这件事你别管，我一定要到首长那讨个说法。杜参谋，到，马上呼叫陆航大队，让他们派直升机到前面的龙泉渡出口处等我。我要到战区陆军参谋部。是。这一仗对808旅的确很重要。不仅如此，对王可争本人似乎更加现实。他在副师的位置上已经迈入第6个年头，卡年线今年不升即退，因此这一仗的输和赢，对王可争来说，就成了他军旅生涯中一道艰难的坎儿。此时此刻想要顺利迈过去，可不那么轻松了。怎么样？有什么发现没有？什么话头？坦克昨儿晚上就过去了，进了西部山区。进山？地图。你看，从这个岔路口往西，确实有一条通往山区的公路。马尔多肯定是进山了。他进山干什么？这条路啊，有可能通向我军的后方。我怀疑他要偷袭我们的后勤基地。那要是这样，可就麻烦了。老毛，我是疯子。什么情况？快说！怀疑啊，地局在跟我们耍滑头。不要怀疑，要说依据。他可能走西部山区小路，绕到我们后面去了，要在我们后方实施偷袭。你这么肯定？这是一个很危险的行动。我建议啊，情况并不清楚，你建议什么？我看见3号公路上有坦克履带印，我还听老百姓说，昨天晚上有坦克开过。请指挥部马上调整部署，最好放弃伏击计划。参谋长，江海他们发现一个新情况：3号公路发现坦克履带印，他怀疑古霞的部队已经转向西部山区。古霞要走西部山路？胡扯！那么窄的路，能过坦克吗？江海大队长，我是参谋长。你在天上飞着，怎么可能看清公路上的履带印？我降落在3号公路旁边，我亲自到公路上查看的。什么？你落地了？
是的，我判断敌军有可能从西部山区绕到我们后方。你看见坦克了？没有，但是我听老百姓说了。听老百姓说的。我看他真是疯了。我是疯子，首长，请指示。嘛都能听出来，严谨点。仅仅是听说就能得出这样的判断？一个飞行员干起了侦察兵的活，真是头一回听说。你叫江海他们马上返航，继续在3号公路上逗留，只会暴露我们的意图。是。疯子，请你按原路返航，听见请回答。疯子明白。江海说的没错，这回 A 集团军被 D 集团军坦克团长古霞耍得不轻。早在演习发起前10个小时，狡猾的古霞已经率领他的坦克团进入了西部山区，利用夜色和山林掩护，悄悄向 A 军后方长驱机动。A 军指挥部竟然一无所知，还按计划在小沙河一带设置伏击场。团长，来口水吧。团长，这个规定不让喝酒，你尝尝。有规定，你尝尝就是了，看把你像。没味儿，这不就是水吗？这是我自己勾兑的矿泉蒙岛甲双2锅头，怎么样？够劲吧？团长，什么意思？酒不喝了，但状态不能没有。矿泉水喝出酒的感觉，这就是境界。离山口还有多远？报告，还有35公里。怪不得前2天你让我们的工兵营伪装成当地的施工队进山来修路，就是为了从这儿绕到 A 集团军的背后，给他来个出其不意。通知部队，一刻不停地给我开出山口。是。团长，放前门导驴。走。消除痕迹吗？哎，副营长，我们要不要整他一下？首长要求我们不站边，只讲军。我清楚他们意图再说吧。明白。参谋长，我觉得江海报告的情况应该引起我们的警觉。报告情况可以，但做出判断是指挥首长的事。你同意他落地的？我也是刚知道。参谋长，刚收到电子侦察分队报告，敌军坦克部队已从3号公路向我前沿推进。左团长，看到了吗？4架直升机兜了那么大一圈，居然连1辆坦克都没发现，还得下来问老百姓。无人机一趟，连视频都发回来了。江海他脑子是不是进水了？师傅，指挥部说的也有一定道理。什么屁道理？你看啊，西部山区道路狭窄，重装备根本就无法通过。就算是敌军想偷袭我们，也不会选择这条道路。那他们能飞过去？那你干嘛就非要唯一国家为了偷袭呢？战场上唯一相信的就是你自己，唯一不能排除的是对敌人的怀疑。我可不想白来一趟。按照命令返航也不算是白来一趟吧？那你告诉我，敌军坦克深夜通过3号公路岔路口，又突然神秘消失，不知去向，这个动作说明什么？我告诉你，任何隐蔽行动的背后都有不可告人的目的。我不想放弃我的判断。
有继续侦察追踪的必要。回飞。师傅，我们就按照命令返航吗？松手！师傅，你不要再违抗命令了。我是机长，我担当。松手！东阳，什么情况？东阳，什么情况？我命令你松手！松手！干嘛总要跟团长拧着呢？这不就是个演习吗？你给我闭嘴！演习就是为了打仗，打起仗来，什么情况都会发生。你看到没有？公路和桥都是加固过的。树上落满了尘土，这就是坦克开过的痕迹。通知编队减速，我们翻过山梁，沿着一侧飞。这片山谷我们从来都没有飞过，如果离开了公路，我们就更不好判断方位了。我们如果继续沿公路飞，很有可能会遇上敌军坦克。你注意看，这里还有一条平行的山路。我们如果沿这里飞过去，有可能会更加隐蔽的接敌。东2、东3、东4注意，控制飞行速度，保持前后距离，跟随东1，翻越山脊，沿右侧山脊隐蔽接敌。参谋长，3营现在到什么位置了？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过了300米的程度，大概再有1个小时，就可以进入小沙河村附近。现在爱军黑客一进来，我就知道呀，他们在摸我们的底。既然主动上门，这人情我能不送吗？马上就要出山谷了，3营的佯攻任务还按照原计划行动。按计划执行。告诉3营长，不要有丝毫的犹豫。把戏啊，有演技，把 A 军主力吸引过去，就算完成了任务。我们一定要坚信，只有用3营被歼的巨大代价，才能换取我们长途奔袭的胜利。我们的成功也将奠定敌军的最终胜利。打掉他的燃油补给，就等于切断了哀军的大动脉。军长之所以能批准我一切，看重的呀，也正是这一点。师傅，你看，我看你们往哪儿跑！1营各车注意，报告展开位置。报告，1营进入攻击位置，2连制裁跟进展开。通知电子干扰分队实施全频干扰，防空分队打开雷达。明白。电子干扰分队实施全频干扰，防空分队打开雷达。命令编队准备攻击，东1、东2，原地跃升。首先对进入攻击线的坦克实施导弹攻击，东3、东4，沿山谷南侧进入，对山谷内公路上的坦克实施火箭干扰攻击。等一下，师傅，这毕竟是演习预案之外的行动，我们还是先请示团长。恐怕来不及了，敌军坦克已经在开阔地集结展开，非常有利于我们空中打击。如果让他们发起冲击，我们可就被动了。你听我说一句话啊，刚才咱们擅自行动，团长已经很不满意了。现在呢，我们又改变了返航路线，绕道飞行，这团长一点都不知道。如果再不请示就发动进攻的话，这错误犯的可就越来越大了。你怎么老这样？
前怕狼后怕虎的，那请示了也是打，别改变指示不行吗？师傅，你现在正是正营调副团的一个坎上，不能一错再错了。毕竟这只是演习，又不是真正的战争，你没必要冒这个风险。你现在报告团长，团长也做不了主，他在请示于参谋长，参谋长在请示军长，黄花菜都凉了。我是你的副驾驶，我应该听从你的命令。可是发起进攻作战，这并不是一件小事啊。我们先报告，也算是把我们侦察到的真实情况通报给了指挥部，这对指挥部调整部署只有好处没有坏处的。师傅，只要我们报告了真实情况，我想指挥部也不会不同意的。好，报告，行了吧？老毛，我是分子，老毛，报告，有电子干扰。团长，防空分队报告，雷达发现我上空有 A 军直升机过来。直升机？对。命令2营防空掩护，地空导弹全部进入作战状态。明白。可恶！妈的，逼咱挺敌！命令1营1连立即发起冲击，进入有效射程，马上给我开炮！明白。1营1连，发现目标，即刻开火！发现目标，即刻开火！还是不行啊！别折腾了，地军的全屏干扰，再不打就贻误战机，后方基地就让连过端了。我们被雷达锁定了。只要让我的导弹有了，他就别想跑。快，没打中，咱们导弹不行了。不是导弹不行。是这小子呀，飞得太刁了。哼，给我打！东阳，你后方有一条尾巴跟上来了。Thank you.
咱们陆航团的水上情报。他们来了，我就接了，没有跑路。我们现在是第3号舰队，不红不蓝，打谁都没商量。那是，我们就坐山往对一下。敌军坦克团只有1个连的坦克进入伏击圈，后续坦克一直在2公里外走走停停。第2架无人机侦察报告，3号公路未再发现敌军坦克主力。后勤基地报告，发现敌军坦克部队、警卫部队正在组织防御作战，请求指挥部派兵增援。难道敌军真的迂回到我们后方了？参谋长，看来江海的判断力已经到了。江海现在在什么位置？受电磁干扰，一直没联络上。这么说，他没有按原路返回。直升机已经撤离。2连是否可以展开攻击？命令2连立即发起攻击。明白，明白。307、308、309进入有效射程。团长，2连各部已进入有效射程，请求开炮。等等，再靠近点，再向前推进500米。团长，直瞄没问题了。我让哀军兄弟们看清楚来势汹汹的96A坦克军什么样子，让他们知道什么叫马拉多纳的长驱直入，什么叫泰山压路，什么叫铁流洪水，什么叫不知所措束手就擒。怎么又回来了？这样不行，强行进攻，地面上的坦克都变成直升机的活靶子了。通知各分队立刻转入防空作战，先干掉敌军乌鸦再说。团长，我们指挥车通信系统完全瘫痪，无法与各车进行联络沟通了。各车注意，我是团长苦霞，立刻转入防空作战，立刻转入防空作战。导演部刚先锋过来的，这是江海他妈吗？不是他，会是谁？报告首长，这是导演部发来的战况通报。11时30分，偷袭 A 军后勤基地的敌军坦克团2个营遭到 A 军武装直升机的拦截和持续导弹攻击，团指挥车被击毁，指挥系统瘫痪，多辆坦克和战车毁伤。导演部裁定，从11时40分起，敌军坦克团停止一切战斗行动，退出演习。命令前沿各部队按预定计划向各自目标发起攻击。是。跟江大队长联络上了吗？报告还没有，敌军电磁干扰一直没停。都退出演习了，他们还干扰啥？联通后，叫江海马上返航，不得延误。参谋长，就是沟通不上也没关系，再过10分钟不返航，油都不够了。这一点，江海比谁都清楚。我要的是一个圆满的结局，不想再节外生枝了。明白。螳螂捕蝉，黄雀在后。5
侠精心谋划的偷袭行动，因江海的突然出现而功亏一篑，并导致了帝军的全盘结束。如果江海就此收手，安全返航，或许还能功过相抵，减轻处分。偏偏他又来了个搂草打兔子。师傅，我们该走了吧？好，我们走。我们可以从这儿翻过山梁，直插回去，至少可以进50公里。听你的。洞2、洞3、洞4注意，翻过山脊，沿最近航线返航。洞2明白，洞3明白，洞4明白。回家喽。哎，王子，感觉怎么样？什么怎么样？你不被团长处分就算不错了。哎，这下面是什么？好像是帝军的电子干扰台。没错，干扰源就在这儿。原来他藏在这儿。干掉他！师傅，我们已经没弹了。再说演习也快结束了，但他还在释放干扰，说明战斗还在进行。我没弹没关系，洞2机上还有火箭弹呢。这样，我们俯冲佯攻，洞2随后攻击，搂草打兔子，扩大战果。这演习都快结束了，他干扰不干扰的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我就不爱听你说这话。什么叫没关系啊？漏掉一个敌人就留下一个隐患，说不定明天你就栽在他手里。干扰我一上午了，我不打他打谁啊？我看呀，你是没仗打憋得慌。是，我早就憋疯了。通知洞2，战术88要洞。洞2注意，洞2注意，目标林中干扰台，执行88洞战术。洞2明白，战术88洞。电子对抗是把双刃剑，在干扰对方的同时，也对己方通讯产生影响。显然，帝军电子对抗分队就始终没有收到坦克团已退出演习的通知，仍然保持着作战状态，不幸躺着中枪，而惹是生非的江海也没落得好下场。师傅，打电子干扰台的科目以前咱也没练过呀。你说的都是屁话，现在打不就是练吗？来，返航的油还够不够？返航是勉强够，要是再遇到别的情况，可就说不好了啊。行了，够回家路费就行。下去了。爽！不好，我们被导弹咬住了。看清楚没有？什么弹种？好像是肩扛导弹。我靠！坏了，我们被击中了！
师傅，这怎么回事？总局拉到头了，伤地还是不错。翻越山脊是不可能啊！看来是不可能了，尽量保持平飞，冲出山谷。从山谷绕过去，油量肯定是不够的。先冲出去再说。叫部长下来，看看怎么回事。不行，师傅，我们迫降吧。要迫降也得飞出山口迫降，不能让董侠看咱们笑话。团长，指挥部来电，让我们晚上必须撤回驻地，明天一早开总结会。我们败了。是的。海军陆航团，我早晚要报这一箭之仇。哎，团长，你看，就是这小子，还没完没了呢！快，准备战斗！哎，团长，是不是出什么故障了？大队长，你先跟我们回去吧。不用管我，你马上返航，救援队会来的。队长啊，你看，哟，好像是首长来了，抓紧时间集合队伍，快！明白。集合！集合！这个追，向前走。首长同志，第几战机坦克团参演任务完成，准备撤离，请指示坦克团团长顾翔。请稍息。是。小心。顾团长到。我对你们坦克团声东击西、大纵深机动战术很有兴趣，所以我要特意来你们这看一看。报告首长，我们没有完成任务，我有责任。对抗演习是一种最高形式的训练，不存在着谁胜谁败，目的是练兵，练的是协同指挥，练的是战术意识，练的是创新战法。我在演习指挥中心看到了你团的战术运用全过程，从网络渗透到反渗透，从信息伪装到三营佯动。你们敢于拿出2个重装备营，实施了大规模的奔袭、大纵深的迂回穿插，胆子够大。